深肤色的妞妞们，无论是橄榄皮啊、黑黄皮，是不是特别容易在化妆之后啊，发现这个底妆就脏脏暗暗的？因为我们的粉底液颜色本来就会跟皮肤比较贴近，会偏深，且它又会把皮肤里面透过那点血色给盖住，所以整个脸在上完粉底之后，看起来反而会更暗淡无光。费劲化了一个妆，结果还被问说：“你今天是不是身体不太舒服？这个脸看着……”就增加一个步骤，整个妆面就会立马变得干净通透很多，那就是面妆提亮。在操作的时候就会有那么几个误区，大家常常犯，出来的妆面它就没有那么理想了，可以看一下是不是你哈。很多妞妞会直接选一个色号比自己肤色偏浅一点的粉底液，然后呢，为了让面妆有提亮的效果，她就把修容打在这个面部的外侧，这个是没有问题的。但是这么操作会发生什么呢？尤其是在我们的深肤色上面啊，就过了几个小时之后带妆，你会发现粉底液的颜色会变深一点，氧化之后，尤其在我们深肤色上，它就没有那种刚上脸的时候的那种提亮效果了，所以整个脸看上去就是深深的这么一坨，即便是有腮红加持，这个气色它也是抬不起来的，很闷重。我们可以在粉底之后选一个比粉底液色号浅1到1.5个调的遮瑕来做提亮操作。如果泪沟跟法令纹这两块，它折叠度啊、沟壑感比较强的话，我们在选遮瑕的时候就一定不要选那种很油润的、有光泽感的。但凡它有点光泽，这沟壑感啊是真的遮不住。我也是个干皮哈，我知道肯定会有很多干皮妞妞在挑遮瑕的时候会觉得，为了让它更贴合、少卡粉、少卡纹什么的，我得选一个质地油润的。但是呢，这个油润的质地跟不卡粉、不卡纹是不是更贴合，其实没有什么直接的关系。我手里面这两盘，我觉得干皮都比较可，其他的低光泽度的遮瑕，大家可以在评论区里面互相共享一下。然后我们来说一下操作方面的误区。这里可以截图，就是这几个位置，尽量不要立马去推开哈，不然一个是比较难控制推开的范围，另外呢就是堆叠不到我们要的那个程度，所以提亮效果也不会有那么好。稍微等一会儿，等这个膏体扒得更牢的时候，再用遮瑕刷原地的把边缘给怼匀，可以哑光高光再盖一层，加强定妆，然后呢正常的修容。鼻子这块可以再给一点日常的高光，这样就保持了我们原有的肤色，而且妆面又干净又很通透，人又很精神。喜欢这期视频，大家记得点赞、关注、收藏。I'll see you guys in the next one. Bye.